同学们，大家好。我们上一节课介绍了一下随机申领的原理，那这一节课我们先来简单的回顾一下随机申领，它可以划分为两个关键词，一个是申领，一个是随机。这个申领的话比较容易理解，就是我们这个随机申领里面它会用到很多颗决策树，那这个决策树的个数是一个超参数，我们到时候我们会讲这个超参数的调参，那这一节课不是我们的这个不是我们这一节课的重点。那第二个关键词是随机，事实上随机它体现在至少两个方面，我们上一节课只介绍了其中的第一个方面，就是我们使用 Bootstrap 来生成我们的数据集，对吧？那这个生成数据集它采取的是一种随机的有放回的抽样，那这个是随机的第一种体现形式。事实上我们随机申领里面还有另外一种随机的体现形式，就是我们在构造我们这个决策树里面的指标的时候，实际上我们不是把原来所有的指标都拿过来放到我们这个决策树里面，而是我们随机的挑选了一部分的指标放到了我们这个决策树里面，这个就是指标的随机。大家如果看过我们随机申领的原理的话，应该能够看到这个观点，对吧？那我在上一节课也没有做一个详细的介绍。然后这里再给大家说一点，就你如果这个随机申领你觉得你学的不够好，对吧？但是你又想用的话怎么办？你可以这样，你可以找几篇优秀论文，对吧？别人用到了随机申领，你把他们介绍这个随机申领的部分把它融合一下，融合的目的就是为了避免查重，然后用自己的话去组织一下语言，对吧？这样的话，你把这个结果放到你的论文里面，这样的话就可以避免查重。然后你融合的话一定要注意，就是你写的时候一定要连贯，然后不要让别人感觉到你是拼凑的，好吧？这个是写作的一个功夫，大家要多训练一下。好，这个是随机申领它的一个介绍。那我们这一节课就主要讲一下怎么样用编程的方法来实现我们这个指标重要性的一个评价，对吧？就怎么样用随机申领得到我们指标的重要性。那首先我们先要导出我们随机申领的代码。好，那你既然要导出随机申领的代码，你需要先来找到我们的随机申领，对吧？你可以在这个下面集成学习算法里面找到这个装代数。装代数和随机申领的区别，我之前给大家提过，对吧？在我们西瓜树里面有，它的区别就在于你这个指标是不是随机的，这个是在西瓜树里面有介绍。那它这里写的是装代数，实际上它用的是随机申领，这个要注意一下。你可以在官网上面搜到，它用的是随机申领。好，我们现在点这一个，点了之后我们点一下训练，对吧？好，我们等待一会儿，它马上出这个训练结果。然后这里有一些它里面的类似的参数，你也可以打开这个高级选项看一下。比如说它这个随机申领随机申领它选的是决策树，对吧？然后这个最大分裂数选的是143，然后这个学习器的个数就是我们决策树的个数是30个。那你也可以在这里面改一下，你可以把这个最大分裂数改成其他的值，然后这个学习器的个数就决策树的个数你也可以换成其他的值，你可以在这里改。当然我们以后也会讲我们随机申领的调参，在我们后面的案例里面，泰坦尼克号生存预测那个案例里面我会讲它的调参，大家先不用着急。然后这里再说明一点，我这里用的是鸢尾花数据集，对吧？事实上我们这个随机申领在这个鸢尾花数据集上面的表现并没有前面的这个线性判别分析好。给大家看一下线性判别分析，线性判别分析它的准确率是97.9%，对吧？我们随机申领只有95.1%。那我这里就是单纯为了去讲解一下我们这个随机申领它能够给我们返回这个指标的重要性，好吧？就没有别的意思。如果你自己参加数学建模比赛的话，我们说过线性判别分析它是比较传统的模型，对吧？它的效果而且这么好，那你肯定优先使用线性判别分析，你不应该用我们的随机申领。那除非是现在题目要求你同时给我返回所有输入的变量的重要性，这个时候你才能考虑使用随机申领能够得到它的重要性，对吧？这个时候我可以用一下。如果没有这个要求的话，你就使用线性判别分析就可以了，好吧？我这里就是单纯的为了单纯的用我们这个例子来得到它的一个重要性，好吧？好，那现在我已经把这个随机申领，你看我现在随机申领已经训练出来了，对吧？我还是一样的，我点一下生成函数，我把这个代码给它导出出来。好，导出出来之后，第一行不要，对吧？然后大家现在应该都会了，然后我们加一行什么training data 等于 data 1。好，这个我在这里已经改好了，我就用我们这里的吧。我这里已经全部改好了，对吧training data 等于 data 1，然后这个就是照搬嘛，就照着抄就行了。好，后面的这些东西我们不需要，因为我们现在是为了衡量我们指标的一个重要性嘛，所以后面这些内容我们全部不需要，我们只需要前面这一部分的内容，就是我们定义了一个分类集成算法，用到的是我们装代法，那这个就是我们的随机申领，只需要用前面这一段就行了。这个比较特殊，好吧？因为我们不需要预测，所以我们只需要前面这一段，你把它粘贴过来，然后粘贴过来之后，接下来我们需要这一行命令。大家照着我抄就行了。如果你要用的话，你直接把我这一行命令把它搬过去。我们这里要用到一个函数，就是这个很长的函数，然后把这个分类器的名称，就是你取的这个分类集成算法这个名称，把它放到它的输入参数里面。好，然后我们来运行一下，很简单，就这一行代码就可以得到它的一个指标的重要性。我们看一下这个结果，好吧？因为我们这个鸢尾花数据集有4个指标嘛，所以它这里给我们返回了4个指标它们的一个相对的重要性。然后它这个重要性的一个计算公式在这里，就是我这里有一个截图，对吧？
这里有它的一个公式，大家可以对照着来看一下。好，然后我们来看一个我们再来说一个要注意的点，如果你多次执行这个代码的话，就是你如果多次运行你这个代码，它这个结果可能会有所区别。你把这一行你可以多次运行，大家记住现在的值，最后一个是 1.8487 对吧？我再运行一次 1.8699， 再运行一次 1.8676。哎，有同学会想，为什么你这个重要性结果会变坏啊？这个实际上就体现在我们这里嘛，就体现在这里对吧？因为我们是随机的给这个特征向量，就是给我们的这个 x 加入噪声的对吧？这里有一个随机性，所以我们最后得到的这个结果，它可能会有每次得到的这个结果可能会有一个细微的差别。那这里有一个细微的差别，有同学会想，我们能不能通过我们随机数种子对吧？RNG 把它固定住，我设一个随机数种子，我把它固定住，这个可不可以？我测试过了，这个是不可以的。那为什么不可以？我想了一下，可能是我们这个函数的内部，就是在这个函数的内部，它可能里面有某一个步骤又把这个随机数种子给它重置了，所以这个时候，因为你又不可能修改这个，就你不能修改这个函数的内部，所以我也没有想到好的方法能够把这个结果给它固定下来吧。那你这个每次得到的结果可能有一点差别，你以某一次的结果为准就行了。好。这是要说明的一点，然后有同学会想，你这个你这个重要性你可以看成一个得分，对吧？那能不能把这个重要性给它规划到拟议区间里面？那我直接在 MATLAB 官网上面找到了一种处理方法。那这个处理方法很简单，首先这个重要性有可能它为0，就比较极端的情况下，就是这个指标它一点，你可以认为它小于0的话，这个重要性可能小于0，小于0的话就说明这个指标你可以认为它一点用都没有。然后你可以先把这个小于0的，就重要性里面小于0的，让它等于0，这是第一步。就是我是参照这个链接来的，然后第二步就是我们用这个重要性除以我们重要性的和，这样就可以把它归一化。好，大家看我运行了这个代码之后，你看它直接把我们这个重要性把它归一化了，对吧？你可以算一下它的和，就你现在归一化之后，我们重要性的和等于1，对吧？那这里说明一下，归一化实际上有很多公式，有同学之前也一直问，那归一化我怎么收到的归一化公式和你不同啊？我这里说的归一化，你可以认为它是把得分归一化，就是我们让得分的总和等于1。有时候，比如在其他地方，有时候我们会令权重的总和等于1，这个时候你也可以令权重归一化。那还有一些其他的归一化的公式，它们一般都是用在特定的场合。如果你在某个模型见到了别人用的比较多的话，那你就照着别人来用就行了，好吧？你就不用太纠结我这个归一化到底什么情况下应该用哪一个，对吧？你看别人怎么用，别人用的多的你就模仿，你就照着用就行了，不用那么纠结啊。这个是我们把这个重要性归一化之后的一个结果，对吧？好，那你现在可以明显的看到，我们最后2个指标它的重要性比较高，对吧？前面2个指标没有那么重要。好，那有没有同学有同学会想，我能不能把它可视化一下呢？我重要性已经有了，对吧？我把它缩小一下，我能不能可视化？那可视化的话，我这里直接把代码给大家，我这里画的是一个柱状图，就是我画了一个柱状图，然后我给大家解释一下。首先我生成了一个图形窗口，图形界面。这个生成图形界面我前面没有讲，为什么要生成图形界面？在我们这个实时编辑器里面，如果你不生成图形界面的话，它有可能这个图形会有一个重叠。就如果你把它都去掉的话，可能你生成的图形会有一个重叠。所以你要养成一个好的习惯。如果你用这个实时编辑器的话，最好是给它加上一个图的编号，好吧？就是像我这样啊。然后首先我们要生成一个柱状图，柱状图的话，我们用的函数是BAR， 对吧？我们把这个重要性给它输出进来，我给大家看一眼。这个就是最简单的树状图，对吧？然后我们接下来要给它添加上我们的标签，就 x 的标签，就是我们变量的名称，对吧？好，那这个代码的话，大家不用管，我这个代码已经告诉大家了。这个涉及到我们图里面一个比较高级的知识，你可以把这个图你可以把这个把我们生成的这个柱状图当成一个对象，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学过面向对象编程，对吧？有比如说像我们的 Python 就是面向对象编程的。那实际上 MATLAB 它也是一门面向对象编程的语言，只不过它的面向对象就大家用的比较少而已。那像这个实际上是得到的就是一个图，就是这个柱状图的一个对象。这里你不理解也没有关系，你只需要知道我这个代码，就你到时候直接套用我这个代码就行了啊。这里我就不给大家做进一步的解释吧。然后你现在运行我这个代码给大家看一下。好，现在我们已经把这个变量的名称把它放到了我们的这个一个指头上面，对吧？然后接下来你可以让这个变量，如果这个变量名称很长的话，它可能会有重叠，你可以让它旋转一下，就让它旋转45度。好，我们来试一下。这一行代码就是让它旋转45度，这一行代码。然后下面我又加了一行代码，这一行代码就是这一行代码就是如果你这个变量的名称里面有那个，我先把它运行一下吧。就如果你的变量名称里面有一些下划线的话，如果有下划线的话，它可能会把它当成 LaTeX 的语言。LaTeX 这里不给大家做进一步的解释吧。就 LaTeX 你只要知道，它就是为了避免你把它当成 LaTeX 语言来做一个解释，所以我这里把它进行了一个设置，好吧？
这里我不给大家做一个进一步的讲解，你只需要把我这几行代码把它复制一下就行了。然后有同学会想，我这样直接生成的这个图，它的名称感觉很丑，对吧？你看这名称，这变量1、变量2、变量3、变量4是什么？我不知道啊。所以我这里你也可以手工给它指定一下，你可以用这一行代码，就这一行代码和这一行代码是可以互换的。这个就是我们手工指定它的一个变量名，对吧？我把上面注释掉，我们再来运行一下。哎，这样的话你看就比较清晰了。第一个2偏长，对吧？然后第二个2偏宽，第三个花瓣长，第四个花瓣宽。很明显，最后2个它的重要性最高，对吧？它住址最长嘛。这个就是我给大家的一个卡出来，这个就是我给大家的一个现成的模板吧。这个模板我给大家的是现成的，到时候你直接把它套用成你自己的就行了，好吧？好，然后接下来你还可以做进一步的要求，就你可以根据你的要求来，比如说你想取一下我们大于某个阈值重要性的指标，这个是什么意思呢？你看我们每一个指标它现在有一个重要性了，对吧？你能不能说我给定一个阈值，比如说我给定一个0.2，我把大于0.2的这个重要性把它取出来，对吧？我这个阈值你可以自己取，比如说你认为大于0.2的才是重要的指标，那这样你就可以通过这一行代码，你看，首先我们给一个阈值，对吧？我这里选的阈值就是1除以指标的个数，说白了就是一个平均的重要性。那在我们这个例子里面，对吧？1除以4等于0.25，这个是我取的一个阈值0.25，当然这个阈值你也可以直接改啊。然后我要找到，你看我要找到这个命令就这一行代码就是要找到我们重要性大于这个阈值它对应的一个指标的名称。这个就是对应的一个结果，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是最后运行的一个结果，对吧？我们指标3和指标4，它是大于这个阈值的重要性，这个就是对应的一个代码吧。然后主要是这里的画图，稍微有点难，然后我没有给大家做进一步的讲解，因为这里涉及到面向对象，大家如果用的话，你直接复制我的这个代码就行了。其他的，就你如果要把我们的随机申请用在其他的数据集上面，对吧？这个代码都可以照搬，不需要改什么，好吧？好。然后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编程实现吧，怎么样用我们的随机申请来对我们这个指标的重要性进行一个评价。好，然后这里给大家看一下，有一个要注意的点，这个也是我看 MATLAB 它的一个帮助文档看到的，可能如果你不看帮助文档的话，可能会忽略这一点。他是这样说的，帮助文档，他说如果你的自变量里面有分类变量，所谓的分类变量，就比如说性别，就是男女，对吧？像这种变量，如果有分类变量的话，那得到的这个指标重要性结果可能是有偏的，需要更改一个设置。就需要更改决策树里面的设置，因为我们的随机申请它里面要用到决策树嘛，我们需要更改我们决策树里面的一个设置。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网页，然后这个就是我刚刚说的，随机申请里面有一个候选特征的随机选取，对吧？我这里打开了这个网页，给大家顺便看一眼。好，我们要更改这个决策树里面的设置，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 MATLAB 的一个官网吧，在这里，就是主要是要更改我们生成数的方法，给大家看我们前面讲过决策树，对吧？决策树我们说它有很多种生成决策树的方法，比如说我们 ID3 C4.5 对吧？还有 CAT 算法 CART CAT 算法，那这个是我们 MATLAB 它决策树默认的一个算法，好，在这里可以找到，对吧？标准的 CAT 数，这个是默认的一个算法 ，default 就是默认的意思。然后它这里有一个重要性，就它这里有一个说明，他说如果你想要如果你你想要得到这个自变量的重要性的话，它如果是你的一个目标的话，你不能够用你最好是不要用这个 CAT 算法，因为 CAT 算法有一个局限，在这里有一个介绍。他说倾向于什么什么什么，然后这种虚假的什么什么。这里说白，这里给大家解释一下，就意思是，如果你就是我这一句话，如果你这个里面有一些分类的变量的话，那这个结果可能就是有问题的，就是如果你直接使用它默认的一个设置的话，它这个结果可能是有问题的，所以你需要更改一下。那因为我们这里是原尾化数据集，对吧？原尾化数据集所有的自变量都是连续型的，没有分类型的变量，所以我们这里不需要改这个设置。那在后面我们讲这个泰坦尼克号的时候，我们会提到这一点，到时候我们需要更改一个设置，更改了设置之后，它得到的结果才是正确的，好吧？那现在大家只需要知道有这么一回事就行了。然后具体这个设置的话，有2种设置，就是第一次就可以更改成这个设置，也可以更改成这个设置，我们到时候在后面的那个例子里面会教给大家。然后这2个和我们标准的这个 CAT 模型不同，那这个参考文献的话，在后面就是这2篇参考文献，如果大家要用到的话，你可以把这个参考文献摆在你的论文里面，好吧？然后这里它的这个翻译我没有找到，我本来是准备给大家找一下它的一个对应的中文翻译的，但是我找了半天也没有找到它的一个中文翻译。然后这2种方法的话，你可以任选一种，就是我看了一下 MATLAB 它给的一些官方的例子吧，它这2种方法都有用的。到时候我们讲到后面那个例子再给大家说一下，这个是要强调的一点。
不然到时候我怕大家直接就套用了这个模型，忽略了这一点啊。那这个是我们怎么样通过编程的方法来得到我们指标的重要性，那就先讲到这里，谢谢大家。